是宾馆装人的，我也不确定哈。哦，老铁们，有没有谁知道这个是干嘛用的，装什么用的？这个到底多少钱出来的？按估的100块钱估来的。今天晴晴这个不是按斤称来的哈，它是估计的。没办法按斤称，你这上面全是玻璃。还有什么是大锤解决不了的？说到殡仪馆那种装人的，有没有拆过？我是没拆过，别人拆过。这个是用来化验它的质量。304的，它打出来的颜色是那种黄黄的，但是202的越打越红，这不值钱的不锈钢。这铜的还是铝的？这里面。拆啥都没工具，拆这个没工具，拆那个没工具，哪都没工具，找也找不着。说的我厂里这么穷，老是找不到工具。今天虽然辛苦一点哈，但是我感觉今天这个100块钱收的还是有钱赚。哎呦，2斤3两铜哈，2斤线15公斤，这个5.5哈，1斤3两铝不锈钢哈，20公斤。20公斤大铁哈，10公斤小铁，9加69加60加12加187加668 460。他竟然赚到钱，他不相信他自己的实力。